哇，看这儿的落叶好密呀、啊！球在这里，嘿，看看这球的背景，看我们这车，看看爸爸这车装的好板正啊！秋天就要结束了，好舍不得呀！外面下着绵绵的细雨，我们在家涮火锅。我们是居住在加拿大的凯文一家。过去我们开着自己改装的房车环绕北美整整一大圈，自从凯文爸爸决定购买一辆空的 Cargo Van 厢式货车，然后自己动手改装成房车，带着凯文宝贝周游北美，我们的频道就正式诞生了。第一季北美房车环游共42集，历时1年的时间才更新完成。还没有看过又很感兴趣的小伙伴们可以进入我们的频道主页，这里不仅有我们在美国加拿大房车环游的视频分享，还有我们在大西洋边美丽的灯塔旁度过的快乐时光，以及我们开着越野车到幽深的丛林湖泊旁生篝火烤棉花糖的美好回忆。这些 vlog 都在等待着与大家一起分享。加拿大最美的秋天终于随着半夜的第一场初雪正式结束了，本集将带着小伙伴们一起欣赏多伦多的晚秋，感受秋末冬至时的那种落寞又温暖的感觉。秋天马上就要结束了，看看我们这后院，现在这棵树都已经就剩下最后的一半了，等它全都落光了，这秋天也就结束了。满场飞的两个小宝贝，走啦走啦，去踢球了，走走走走。凯琳走起来这个小姿势也太搞笑了，去哪儿啊凯琳，你跑偏了。 Go go go。 哎呀又跑偏了，凯琳怎么不走直线呢？我们在这个院子里赏赏枫树，我看这个树下面那个草地上落满了那个树叶，好美啊！小心台阶，凯莉。小心台阶，对，领着啊，领着小手。哎呦，哈哈，哎呦，我的天，好厉害呀！走吧，凯莉，进篮球场了，要踢球啦，接球。哎。来了，球来了，踢，好棒好棒，哈哈，凯琳你真棒你真棒，好厉害呀，哇真厉害，宝贝真棒，好棒好棒，哈哈，草地足球现在开始，哈哈，踢给妹妹凯琳，快踢啊！球传给你啦，心不在焉，完全不知道什么情况。嘿，哇，好远呐！耶，来喽！哇，看这儿的落叶好密呀、啊，好美呀、啊！你看这个是一个小标，球在这里。嘿，哇，看看这球的背景，好美，好美。哇，这有劲儿，踢得真远呢。凯琳，妹妹跑那儿去了。那是一个下坡，那边有下坡。哦，那边有下坡，咱下不去，咱们太小了，是不是？我们可以在这赏枫，看看这大枫树，真漂亮哈。看，小枫叶。哎呀呀，真漂亮的小枫叶呀，真美呀。对，这边有无数的枫叶哈。哈，真美呀！枫叶又这样用，你要用一片枫叶扔，不能吃，凯莉。哎呀，不能吃啊，凯莉，枫叶不能吃啊！看，给哥哥操碎了心。好，凯莉，嗯，我要让它一头这样扔吧。哇，真漂亮！再来，再来。哇，好美好美，再来一次。哇哈哈，真漂亮，这回你捡完之后站在妹妹这边扔，这样风一吹就吹到妹妹头上了。呀呀呀，真美呀。对了对了对了，看看，哎，看你，哇好美呀，再来，哇真好看，漂亮啊，这个树叶，对，树叶，树叶差点洗烂了。对，这个是黄色的树叶。凯琳坐在这儿好美呀，到处都是落叶，真漂亮呀。
想把妹妹给抱下来。我们在找哪一片枫叶更大，好美呀、啊！这个枫叶虽然它没有红，但是还是好漂亮。看弟弟，凯文现在拿着一捧枫叶，他说拿着一束花，好漂亮。说不让哥哥往脸上扔枫叶了，拒绝拍摄了，是不是？说哥哥，哎呀，哥哥不要再往我头上扔枫叶了，好可爱呀、啊。看看我们的两个小宝贝儿在这儿陪着爸爸装车呢，我们这车现在进展终于有进展了，爸爸这活儿做的好精细呀、啊！哇，看我们这车，看看爸爸这车装的好板正啊，这保温都做好了，然后这个板子已经上去了，然后下边给滑板车充电的这个插座都做好了，哇，看着好规整啊，这个地板都已经铺好了。凯琳他俩在这玩的怎么直叫唤，好棒啊。看今天这个阴天，天都跟已经黑了似的，现在下午，然后这树都已经快落光了，秋天就要结束了，爸爸已经把我们这车前面装上那个国旗的牌子了，现在我们要出去遛娃了，遛遛两个小宝贝，看这叶子马上就要落没了，全都掉光了，看这个枫树掉的就剩这么凋零的几片小树叶了，全掉下来了，看他们家这个树叶堆了满地，好漂亮，秋天就要结束了，好舍不得呀。秋天的景色就要结束了，赶紧拍，赶紧拍。好多枫叶，超美。又是一个桥，这儿的桥可多了。太可爱了，太 Q 萌了，宝贝儿。
这一段木栈道终于修好了，新修的，我们之前在这散步，每次这都是拦住的，这回已经竣工了。一家子就喜欢下雨天出来散步，终于从trail走出来啦，生态多好啊！在多伦多这种大城市还有这么好的生态，真棒哎！开完好有劲儿啊，上坡呢，体力真好呀！爸爸走得好快，去追上爸爸。走在这样的路上，心情特别的好，心情超级舒畅。这秋天真的是太美了，这都已经快结束了，还这么美。看看这上面。现在换成凯琳在地上走了，哈、啊！凯琳在地上走了，哥哥推着了。看看爸爸呢，凯琳，爸爸呢？小小人儿，快来，小小人儿，看看小小人现在走路可快了。天哪，雨越下越大，现在已经变成暴雨了，我们得赶紧往家跑了，一会儿全都淋湿了。哇，快看这棵树，太美了吧，超级大的一棵树。我们也快到家了，雨终于停下来啦。刚才那一阵雨已经过去了，哇，到处都像仙境一样，太漂亮了。外面下着绵绵的细雨，我们在家涮火锅。对，看看爸爸买的这个螃蟹，还买了皮皮虾，看看我们的小宝贝儿，看看我们小宝贝儿吃的。看凯文宝贝的大餐开始了，有蟹有虾，哎呀，好吃。这个是在丰泰超市买的鲜的活的蟹，哇，这个蟹壳里边这个汤汁喝了一口太鲜了，好好喝呀，好喝吗？喝，好喝。看爸爸要下，看活的蟹，我能看见重，哇，天哪，好残忍，这是活的蟹，给涮了，几个虾哈，直接给涮了，还有嗯，看看我们这窗户上热气腾腾，小宝贝吃完了，吃饱了，最后一只蟹，还有一只，还有一只，哇！多伦多第一场雪，现在外边大半夜，晚上已经下雪了，然后爸爸给他俩整的那个小冰串，看看冰不冰？冰，哎呀，冰冰。真冰啊，真冰啊，吓得真躲。哎呀，冰啊，冰块。哎呦，好冰手啊，冰手冰手。那我衣服。